们这一场是由 KK Bus， 相信大家都有在那个线上音乐听过。那我们请到了医生，那我们来讲，请他来分享一下 KK Bus 的大小事。那我们掌声欢迎。谢谢主持人，等我一下哦。好，大家好，没想到这场这么多人，刚明明就很少人的。我是 KBus 的后端工程师 Ethan， 其实这是我第一次参加 Coast Cup， 所以也是我第一次担任研讨会的讲者。没想到就要讲50分钟这么久的议程，觉得要当个天桥底下的说书人实在不容易。今天主要来跟大家分享 KBus 怎么走搜寻音乐这条路。内容会围绕在 ESP Search and Grafana 上面，那大致上会从几个面向来跟大家做经验分享。一开始会先介绍我们 KBus 目前音乐搜寻的使用现况，接着会回顾一下我们做了哪些使用者体验方面的改善，然后KBus 目前是用 ESP Search 作为搜寻的核心架构，所以也会和大家介绍一些关于机器方面的配置，还有我们一路把 DSP Search 一路从 1.6 一路升到 5.6 的过程，最后是关于一些监控平台的使用心得，还有我们透过监控平台观察到哪些问题，其实就是一些人品不好的踩坑记录跟大家分享。可能还有人不知道 KBus，我先简单介绍一下 KBus， 身为线上音乐串流平台，目前也迈向第四个年头了。那服务地区除了台湾之外，还有香港、日本、新加坡和马来西亚。目前音乐曲库有超过4000万首歌曲。身为一个 KBus 工程师，其实最常被身边的亲朋好友问到几个问题。有没有免费账号来一下？你想可能会有吗？但我怎么有年终？然后有时候逢年过节就问说 KBus 不就播歌而已，你在里面做什么？其实我有时候在想，我真的要很认真的回答你吗？搞不好你也听不懂，很困扰。不过KBus 现在也不只是播歌而已了，我们最近推出的方案一样月付149，现在不只可以听歌，还可以追剧追到饱。大家如果你是 KBus 的白金会员的话，还没有升级就赶快了。还有个问题很常被问到，你们号称有4000万首歌曲，靠，我怎么找不到？找不到原因有很多种啊，可能 KBus 就没有这首歌的版权，不然就是它版权过期了，还没有续约。不过排除这版权的因素，搜寻的价值就在于能帮助使用者从这么多千万首歌曲里面找到你想听的歌。好，那 KBus 有哪些地方要搜寻？最基本的，如果你用 KBus， 你想要找一首歌，一定会到这个线上搜寻页面。比如说，我想找林俊杰，我输入林俊杰，搜寻结果就会显示相关的曲库资料。那这边有个最佳结果，这个是根据歌曲的播放次数，计算出个热门度，然后把热门度最高的当作是最佳结果。右边那个就是我们在输入查询林俊杰的过程中，它是 auto complete 的功能，
它会自动提示关键字。那关键字的排序，关键字的排序也是依照热门度，所以说越多人听越红的，就会排在越前面。其实这个对于记性不好的我特别有帮助。可是如果说当你不知道要输入什么关键字的时候，怎么办？比如说我们平常走在路上听到一首歌觉得很好听，可是不知道是哪一首歌，不知道是谁的歌，可是又想把这首歌加入 K-POP 歌单里面的话，怎么办？一定很难过，想不起一件事情的时候特别难过。这时候 K-POP 听到你的声音了，在线上搜寻这一页旁边有个小麦克风，还蛮小的，点进去之后就可以直接用音乐辨识来帮你听出是哪一首歌。可是有可能在你听到那首歌的时候它已经快放完了，那该怎么办？没关系，只要你还记得一点片段的旋律，一点点就好，可以切到哼唱辨识，可以直接用哼唱，直接用唱歌，有没有？还是可以有机会找得到。它背后实际的流程是，音乐辨识和哼唱辨识，它是由 Asia Cloud 这家专门做音乐辨识的公司提供。那 K-Bus 跟他们合作，我们取得辨识出来的 metadata 后，再透过搜寻引擎到我们的曲库资料去找说，是哪一首歌。在我们内部使用的 CMS， 其实一样有搜寻的需求。我们曲库的资料是放在 MySQL 里面， MySQL 是一个关联式资料库，大家都知道，它搜寻你用关联式资料库做全文检索的效能真的不太可靠，千万不要这么做，它很容易堆积 slow query， 影响 DB 的稳定性。所以搜寻的工作还是要交给专业的栏，这样也能减轻资料库的负担。当然，既然来到 Coast Club， 我们当然有把这个音乐搜寻的功能透过 KBus Open API 开放出来。相信大家如果有经过我们的摊位，可能也都有稍微玩过。那如果还没有玩过的，你可以赶快来申请一下我们的 Access Token， 很快马上就可以把我们 Search API 接回去直接用。不过其实 Open API 的使用情境也还蛮广泛的，比如说，可以在 FB 做一个音乐搜寻的聊天机器人，输入林俊杰，它就回传相关的歌曲。或是你可以更进一步的去结合语音辨识跟语义解析的服务，直接用说的我要听苏打绿的歌，机器人马上就会帮你播放。或是如果你想要做一个音乐服务的话，其实你只要把我们的 API 抓一抓，然后再传给 YouTube， 你就可以自己做一个 Cube 酷播歌单。Cube 这个大家可能对这个名字比较陌生，它是我们 KBus 内部黑客松竞赛时产出的个人作品，然后目前 iOS 和 Android 都可以下载得到，然后也有网页版的画面。让我小小工商服一下， Cube 最大好处是免费，没有广告，不用另外注册账号，你直接进来这个画面就可以听 KBus 的排行榜和歌单。它是一个非常单纯听歌的环境，一个地方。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来试用看看。好，说了这么多搜寻相关的使用情境，如果实际上没有人在用的话，那就尴尬了。所以我们接着来看一些统计方面的数字。我们从使用者听歌的习惯中的统计中可以发现，有 40% 的使用者会透过搜寻来找到自己想听的歌，而 30% 的歌曲播放时间是来自于搜寻找到的歌曲。再来，我们来看搜寻的流量。在过去半年内，每个月累积的搜寻次数大约落在8000万到9000万次之间。这个其实我自己看都吓一跳，真的有这么多？平均下来，每天大概有
250万到300万是左右。而我们目前音乐曲库的资料量，除了有超过4000万首歌曲之外，还包含了700万张专辑、200万位歌手，歌单的数量近两年快速成长到900万张，即有一个渐渐取代专辑成为听音乐起点的一个趋势。那当然，现阶段音乐曲库的资料量也还持续的在增加当中。要从这么庞大的曲库资料里面找到相关的结果，搜寻所扮演的角色就非常关键。而在这样的情况下，我们如何去提供一个快速的查询服务，还要兼顾搜寻结果的准确性，并且也要维持机器的稳定运作，是我们面临的一个挑战。那目前 KBox 是用 ESDSearch 作为搜寻的核心架构，所以我们接下来就从导入的过程开始慢慢说起。在2014年 ，KBox 的音乐搜寻服务从原本使用的 Solr 开始转移到 ESDSearch， 这两个都是建立在 Lucene 基础上面的开源搜寻引擎。那么究竟是什么样的原因促使我们进行架构上的转换？其实我们在当时的时空背景下，我们对 Solr 3.5 和 ESDSearch 1.6 做了一些评估。当然，现在回头来看，这两个都已经是很古董的版本了，所以细节部分我们就先跳过。不过当时我们虽然从各个面向来做评估，但是真正让我们决定改用 ESDSearch 的主要原因，其实还是老板的一句话、啊。因为 Solr 对我们来说，它是一个复杂度相对高的古早专案，每次去改它都耗费大量的时间和人力去做一些验证的测试动作，超烦。所以为了要抛开这个历史的包袱，老板就帮我们下了这个决定，用 ESearch 来取代原本的 Solr。OK， 导入 ESearch 之后，我们为了让庞大的曲库资料可以更容易的被搜寻到，也陆陆续续做了一些使用者体验方面的改善。让我们继续看下去。首先，我们透过 MakeCap 来支援日文搜寻。MakeCap 是一套日文的分词工具。那会使用 MakeCap 的原因，其实是因为日本地区的朋友，他们很习惯去输入罗马拼音来搜寻歌手。好，那比如说，我想找声音甜美的实力派歌手西野加奈。西野加奈，那我们就输入 Nishino， 输入 Nishino 会觉得应该可以看到西野的提示出来。如果这时候 Auto Complete 它只显示 Nishino 开头的英文，很容易会觉得使用者会觉得说搜寻结果没有找到。所以，我们为了让 Auto Complete 可以知道怎么把罗马拼音转成汉字，我们就开始寻找日文的分词工具。后来使用 MakeCap， 觉得效果不错，也可以制定字典。我们目前使用的字典是 LINE 的 Data Lab 所释出的 Open Source， 它包含时下流行的新词。新词就是比较新的词汇，比如说区块链就是一个新词。那我们在实作上，为了我们在索引的阶段，借助 MakeCap 把汉字转成五十音，然后我们再找出五十音相对应的罗马拼音，最后一起写入 ESDSearch 里面。这样在输入你讯号的时候 ，Auto Complete 就会知道怎么把罗马拼音转成汉字，所以就能提供符合预期的关键字建议。再来，我们也做了繁简转换。由于 KBox 的服务地区除了日本之外，台湾、香港、新加坡、马来西亚都是中文的使用地区。不过，新加坡和马来西亚他们的中文主要是用简体中文，
所以我们为了让各个地区的使用者，不管输入繁体或简体，都能找到相关的资料，我们就透过 OpenCC 在索引阶段和搜寻的过程，都把简体转成繁体。我们以龙虎门为例，虽然输入简体字，不过因为有做繁体转换，所以还是可以成功的找到相关的曲库资料。接着，要成为一个好的搜寻者，一定要具备基本的容错能力，毕竟打错字是难免的，尤其是英文更容易拼错。以 dangerous 为例，其实我们这里是故意打错 dangerous， 但还是可以搜寻到曲库的资料，是因为我们透过 DSD search 的 tense suggester， 它会在关键字找不到，关键字输入错误，然后你索引找不到的情况下，它会根据编辑距离的计算，去找出一个相近的关键字的字串，然后我们再拿这个字串，这个相近的字串一起去搜寻，来降低搜寻失败的几率。好，这时候可能会有人想问，什么是编辑距离？简单来说，编辑距离就是去计算两个字串在转换之间所需要的最少操作次数。换句话说，编辑距离越小，代表这两个字串越相近；越大，就说明它们越是不同。至于为什么要指定 index 放在同一个 shard 里面，原因是 tense suggester 它会去索引的每个 shard 里面去做搜寻。假设歌手的索引切成五个 shard， 然后我们以搜寻 dangerous 为例，如果 tense suggester 在第一个 shard 里面找到了 dangerous， 那后面四个 shard 就会因为找不到关系而回传一个相近的字串。可是我们在输入正确的 dangerous 的情况下，这样反而会影响到搜寻结果的准确性。所以为了避免出现这样的状况，我们才会需要把索引放在同一个 shard 里面，不去做切分。另外，我们也优化了 autocomplete 的回应时间。autocomplete 的回应时间要能跟得上打字的速度，这样你在跳出关键字的时候，不会觉得有点顿顿的这样。那实作上，我们将原本使用的 Adrian Grant 换成 Context Adjuster 来提升速度。Adrian Grant 它的做法是将字串从开头来切分，而 Context Adjuster 则是 DSD Search 提供专门用在 autocomplete 的使用情境上。它底层的资料结构是用 FST Finite State Transducer， FST 会被整个载入到记忆体里面。所以在进行 previous query 的时候，速度会非常快，但是相对的也比较吃 CPU 和记忆体的资源。大家可能对 FSD 比较陌生一点，不过没关系，我也是。但是因为 ES 社区已经在帮我们实做好这个 suggester， 所以就可以直接先爽爽的用。最后讲到资料的过滤的处理的部分， ES 设计里面有很多内建的 token filter， 这几个是我们有用在 analyzer 里面的，像是 lowercase 把大写转成小写， ASCII folding 把欧洲字母转成英文字母， folder stamming 将英文单字转成原形，这三个算是基本常见的。那 dash 和缩写符号的过滤是用在歌手名称，像是 Aline、SHE， 因为你在输入查询的时候很容易会省略他们中间的那个标点符号，所以我们也会将歌手名称的 dash 和缩写符号给过滤掉。表情符号的部分，它其实是一串 Unicode 编码，所以我们透过 Emoji1 这个 library 将表情符号的 Unicode 转成它的英文名称，然后在前后
加上一个特殊符号来做区隔，这样你在搜寻表情符号的时候才可以找到相关的曲库的资料。我们实际来看一个搜寻的案例，这边有搜寻 Arlene 和表情符号的实际例子。那另外911也可以搜寻到，是因为程式有做阿拉伯数字对中文数字的转换，所以也没问题。好了，虽然我们使用者体验方面的调整可以让曲库的资料更容易被搜寻得到，不过在每天有百万流量的情况下，你系统如果没有办法稳定的运作，其实都一场空。所以我们接下来和大家分享我们在机器方面是如何的配置。机器配置的部分大致上可以分成EST Search Cluster， 还有下面的 Gilman Worker 以及上面的 Console 三块。我们在 Cluster 里面，我们拿三台 Server 专门当 Master Node， 另外有16台 Data Node。 会把 Master Node 和 Data Node 区分开的原因是，如果今天 Data Node 发生异常，那它刚好如果是 Master Node 的话，则整个这个 Cluster 里面在选出新的 master 之前，会有一段短暂没有 master 的空窗期。所以为了避免这样的情况发生，我们让每台机器的职责单一，各司其职。这样你一台 data 都出问题，你还不忌讳影响整个 cluster 的运作。那 worker 的部分就跟索引的更新有关。流程上，我们会有批次程式定时的跑起来，然后检查有哪些曲库资料需要做更新，然后我们借由 Gilman 运用分散式的系统架构，将需要更新索引的曲库资料告诉 Worker。 那 Worker 帮我们做完建立索引的工作后，他会将 Document 写入至 EST Search 里面。目前我们是每个小时更新一次索引，而索引的更新时间其实是会影响到搜寻的及时性和效率。即时性和效率就像天平的两端要有所取舍，而我们目前策略上希望在合理可接受的时间范围内，尽可能的让曲库资料能够被搜寻到。再来，我们导入 console 的原因是因为我们要解决 EST 社区会优先访问第一台 server 的问题。在导入 console 之前，我们一开始曾经尝试过两种做法。一开始我们单独使用 EST Search 里面它自己的 Round Robin， 就是说如果你在第一台连线到第一台 Server 等超过30秒没有回应，它就换到下一台。但这样的连线方式，它会很容易让 Request 堆积在前面几台 Server 上面，所以我们后来采取新用 Resident 的方式，让 request 随机导向不同的 server。 不过这样还是会有问题，因为你不知道 server 的健康状况下， request 仍然有机会被送到无法正常运作的 server 上面。完成 console 来做 DNS round robin 的好处是， console 本身有提供 health check 的机制，所以它如果侦测到 server 有异常状况，就会把它先自动的提前下架，避免 request 被送到有问题的 server 上面，这样可以减少一些不必要的等待时间，当然你服务的可用度就提升上来了。那我们除了在机器的配置上，我们力求整个搜寻服务能够稳定运作之外，我们也透过将 EST Search 的版本升级，让效能和安全性都有所提升。所以接下来和大家分享我们把 EST Search 一路升上 5.6 的过程。在进行升级之前，一个很重要的前提就是要先把 CI/CD 的环境先建好。我们目前的专案是放在 GitHub 上面，所以直接用 GitHub CI 来打造自动化的测试流程，目的是让每一个变动调整都能有测试案例来保护。那在流程上，
由于我们后端的开发是以 PHP 为主，所以会先透过 Composer 来安装需要的套件，接着做 PHP 的语法检查，再来是最基本的单元测试。我们要确认 Query 的语法是符合我们预期的，就是至少要先保证你写的 code 可以动。另外也做了整合测试，我们实际模拟正式环境来验证搜寻的结果。接下来从这个时间轴，大家可以很明显的看到，在短短半年内，我们经历了两次大版号的升级。没有一口气升到 5.6 的原因，是因为官方建议在每次只挑一个版号，这样相容和索引的转换过程会比较顺利。因此我们采取先从 1.6 升到 2.4， 稳定之后再从 2.4 升到 5.6。 那 1.6 升到 2.4 的升级方式，我们先将 1.6 索引上传到 S3 上面，然后另外开 2.4 的机器，再用 Snapshot API 汇入 1.6 的索引资料。而 2.4 升到 5.6，因为它 schema 设定上不相容的关系，所以我们另外拟定了一个升级的计划。升级的计划包含下面这几项：功能测试的部分，我们在 AWS 使用就是开20台机器，然后我们模拟一天的搜寻量，并且我们分别在每个地区测试所有类型的搜寻，然后连续执行了5天，确认升级前后，在搜寻结果和相似度的分数，他们的差异上是符合我们预期的。另外，我们为了让 client 能够平行的转换，我们在 AWS 建立 5.6 专用的 Human Worker 来更新索引资料，目的是为了要完全与线上环境做隔离开来，这样 client 只需要做Library 的更新，然后将 host 指到新的机群，就可以在测试环境进行对接测试。而我们最后在上线前也有做了压力的测试，一样在 AWS 上面用 Human Worker 模拟多个 client， 然后同时执行所有类型的搜寻，然后我们再透过监控平台来观察了解 CPU 和机体的使用量变化，然后也对 QPS 做验证，确认在瞬间流量暴增的情况下，整个系统整个 server 是撑得住没问题的。既然要升级，就要准备备援的计划。那关于备援计划准备，刚才有提到 client 可以平行转换，换句话说，新旧版的机器是同时运行的，而不是用 rolling upgrade 方式原地升级。因此，转换的过程如果有问题的话，可以马上go back回旧的机器，让升级过程可能产生的downtime最小化。我们从 1.6 升到 5.6 的升级效益，大致上可以归纳成这几项 ：CPU 和机体的使用量减小了 ，API 平均回应时间也有下降，然后索引的更新效率也上升了。虽然花了我们不少时间在做测试和验证，不过整体来说算是蛮有感的升级。讲到这边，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一个疑问，为什么我们没有继续往上升到 6.x 的版本？因为其实我们目前还在观望中，想说先让子弹多飞一会儿，等衣球都解得差不多，大家都踩完地雷，中版号稳定之后，我们再来升级，这样会比较稳。而且实际上也没有明确的需求，升级的成本很高，要花时间很久，哪来美国时间？再来，我们为了量化整个系统运作的数据，我们想要用图表方式来呈现，让服务的现况可以一目了然。我们曾经导入过几个监控平台，那接下来和大家分享一些使用上的心得。一开始是用 Moonin， 不
不过他镜面风格有点复古，而且木星社会有时候会因为太广度而有掉图的状况发生。后来我们也曾经用过 Kibana 就是专门为 ESC 社区量身打造的监控平台。它常用的 Marvel 套件预设也提供不少监控的指标，然后在界面操作上也跟 Mooning 比起来相对的直觉。不过我们最后还是没有继续使用，原因是我们后来看到 SA 准备导入 Grafana， 想说就来试用看看，没想到一试成主顾。Kibana 和 Grafana 他们最大的差别就在于 Kibana 资料是放在 EST Search 上面，所以你在监控平台上面的查询会多少都会占用到线上的资源。而 Grafana 它主要是专注于 Dashboard 前端画面的呈现。资料来源的部分我们是采用普罗米修斯加搭配 EST Search 的 Exporter 定时的去收集各项的监控指标，像是 cluster 健康状况、索引的资料大小等等。那因为资料是透过 pool 的方式把它拉回来存放，所以你不用担心在查询的过程会影响到现场环境。当然 Grafana 它本身也提供了丰富的图标选项，另外它也具备了 template 的功能，我们可以动态的设定只显示某几台 server 的资料，也可以指定去想要查询的时间区间。另外 Grafana 还可以针对每个监控指标去设定异常状况的判断条件，只要你超过那个预设警戒线就会及时发送警报通知。其实这也是监控的目的之一，就是希望有问题的时候可以及时的发现，掌握黄金的救援时间。所以有状况的时候，我们在 Slack 上面就会收到像这样图文并茂的异常通知。当然它另外也支援像是 Line、Email、简讯等其他通知方式。这个是我们目前搭建好的监控平台的其中一小部分。有没有觉得像是在战情中心才会出现的画面？果方呢用起来真的感觉蛮不错的。它版面的配置的部分可以自由调整图表大小和位置，而且这样的视觉化设计，你怎能不爱上它？难得我今年来参加 Cos Cup， 所以我们也有把目前弄好的 Dashboard 发布到官网上面，分享出来这样。因为其实我们在一开始搭建 Dashboard 的时候，原本是打算就直接拿边参考别人分享出来的，然后再想说稍微微调改造一下就可以用。可是实际上我们逛了一圈，就觉得现有的 Dashboard 好像没办法完全满足我们的需求，而且有些也好久没更新了。于是我们就开始根据 Exporter 它提供的 Matrix 一个一个把图表画出来，然后把相关的放在同一列，根据重要性来安排前后顺序，就是花了很多时间来做一些手工艺的事情。所以我们还蛮有信心，就是说这可以说是我们目前地表最完整的 EF Search Dashboard。 那我们也不只是发布在官网上面，我们也把整个 Dashboard 的 JSON 设定档开源出来放到 GitHub 上面。这样如果日后大家想帮这个 dashboard 加料，或是用起来发现有些需要调整的地方，都可以直接送 PR 过来。那自从我们把这个 EST Search 的运作数据在 Grafana 用图表呈现之后，我们对于故障的发生的掌握，还有一些后续追踪的事情有很大的帮助。那我们导入 Grafana 算起来也有一年多了，你在这段期间踩了什么坑，中了什么招，接下来就跟大家分享一下。
现在看一个案发直播。某天中午，我们一如往常在休息区打电动，结果 Snake 忽然喷一些错误讯息 ，Server 五突然异常没有回应，然后 Cluster Health 也是同时亮红灯。接着过不久 ，Server 第五台 Server 被踢出了 Cluster， 然后他机上面的 SHA 进重新分配。第四台 Server 接手了歌单 SHA 之后，他的 Sweep 异常的堆高，接着又被踢出 Cluster， 然后整个机器上面的 SHA 又再度重新分配。当下紧急处理就先重开机，重开治百病的道理大家都懂。然后后续的追踪调查，我们有发现两个问题。首先，第四台 server 它因为本身 I/O 效能不及格，所以它在接手歌单的 SHA 之后，才会整个忙不过来。再来，最关键的，在事故发生的时间点，也就是左边这张图，当时第五台 server 正在做 swap 会造成部分的 JVM 整个被交换出去，放到硬碟。放到硬碟就是代表你的 I/O 效能降低了，所以服务就会受到影响。而右边这张图就是在隔天我们观察到其他 server 它短暂离开 cluster 的时候，刚好也是正在做 swap。 那官方文件也有提到 swap 是效能和稳定性的杀手，而通常我们 ESD Search 会是一台机器上面唯一运行的服务，它机体的控制是由 JVM 来控制的，所以官方强烈的建议要把 swap 机制给关闭掉。好，所以我们就开始做一些实验，在不同的机器分别测试这两种 swap 关闭的设定，结果发现不同版本的 Ubuntu 对 swap 的参数上的设定有些差异，所以我们最后采取第二个方案，也就是完全把 swap 关闭。那在关之前，我们小心脏，所以也先做一点小小的压测，确认没有什么异常状况后，才开始调整机器上面的设定。而 swap 在整个完全关闭之后，的确，机器被踢出 cluster 的状况真的减少很多。另外，我们之前也遇过机器负载分布不均的状况。其实这么说有点奇怪，因为本来就不可能每台机器的负载都完全一样。不过我们真的观察到的是 ，CPU 有些 CPU 的，有些机器的 CPU 它使用量特别特别的高。后来发现是跟我们索引的，分配的方式有关。因为我们是根据地区和资料类型来建立索引，比如说台湾地区的歌曲是一个索引。香港地区的歌单是另外一个索引，那歌单跟歌曲的资料量最大，而你搜寻的那个次数流量比较多的地区是台湾和香港，但是你需要的分配，它预设是根据硬碟空间的大小，它不会去看机器的负载，所以这导致的某几台机器的 CPU 使用量有特别高的现象。而解决办法，一开始就先透过 Relo API， 我们用手动搬移的方式，让比较热门的 SHA 可以平均分散到不同的机器上面。但这毕竟不是长久之计啊。后来我们针对歌单和歌曲的 query 来进行重构，重构的目的就是让命中的 document 数量减少，然后把一些不必要的条件拿掉。就是只对需要栏位做检索，尽量降低 server 运算的负荷量。那我们 query 重构后的效果不错，所以目前我们已经调为自动 sharding 的机制。再来，我们之前其实还遇到一个灵异现象，机器在运行一段时间后，莫名的它的效能，搜寻的效能下降。一直找不到原因，怪怪也没有过期。
但是重开机之后又没问题的，所以我们曾经有一段时间会安排把机器轮流重开。后来我们导入广泛了之后，我们观察到机器的花费时间会随着 JVM 运行越久而不断上升，同时也观察到原因是 Groovy 有 memory leak 的 issue。 我们实际来看图，如果这张图是股票图的话可能就蛮刺激的，可惜不是。从这张图可以看得出来趋势的时间不太正常，我们在导入广泛之前一直没有掌握到这个状况，所以一直在重开治百病，现在真相大白了。所以我们为了根本的解决这个问题，我们在 AWS 上面另外建立机器，然后个别的去测试每个搜寻功能，结果发现只有歌单的搜寻会导致 GC 的时间上升，因此我们开始锁定歌单的 query 接着测试，然后就在我们把 query 里面的 Groovy Script 移除之后，GC 的时间正常多了，因此我们确定是 Groovy 的关系。 Groovy 它本身有一些 memory leak 的 issue， 再加上目前官方发布了一个他们自己开发的 script 叫做 Pandas script， 在效能安全性方面都有所提升，所以我们也趁着这次的机会弃用 Groovy 转向 Pandas， 之后就没有从 Grafana 上面观察到这个状况，也终于不用在每隔一段时间就要把机器轮流重开。那么踩坑的记录在这边告一段落，也代表今天的简报即将进入尾声。还有一点时间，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尽管发问，请说。想问一下，你现在用 Kubernetes 的时候，为什么 Aware 要从 Grafana 做出？不好意思，我没有听得很清楚。我直接大声一点啊，就是你已经用 Prometheus 了，为什么 Aware 要从 Grafana 那边做处理，不用 Prometheus 的？这个问题，我请我们的大师兄来救援一下。刚刚问题是说为什么我还用广泛来画图吗？不是，我是说因为你已经用 Prometheus， 那 Prometheus 自己有 Alert Manager， 那为什么还要用广泛那的 Alert？ 哦，你说为什么？因为你这样讲，没有，就刚好我们知道那个什么，因为我们想要把那个 Alert Manager， 我不知道 Prometheus 的 Alert Manager 可以把资料送到 Prometheus， 我不知道 Prometheus 的 Alert Manager 啊，怎么把资料送到那个 Slater 上面。可以，因为我是没试过，但是那时候我们是刚刚讨论说，刚好看到那个广泛本身就有 Alert Manager 嘛，然后也看到说它可以送到 Slater 上面，那我们就直接使用它了。我们并没有特别因素说，就是一定要用 Prometheus 的或者是广泛的资料，广泛的 Alert Manager 去做这个警示功能。如果我刚刚没有听清楚的，我再稍微简单的重复一遍，就是我们就是用广泛的，因为。就是他可以用，就直接用了这样子，没有特别的理由。请说。我有三个问题。第一个是我知道你们搜寻是跟 Makeup 合作，然后目前就是有刚刚介绍的那两个功能嘛，就是很长的搜寻跟指定搜寻。那我相信这边用的metadata 可能是比如说 MFCC 啊，或者一些节奏的 feature extraction。那我想问的是说，有没有考虑在未来做更广泛、更多元的搜寻方式呢？比如说搜寻曲风啊、主题啊、节奏这些。因为我看到 PFBox 目前上面都是手动的歌单，然后就有一个编辑群去维护它。那有没有可能朝这个方向发展？没有，有。刚
可能是还在规划当中。哦，对。那我想问一下，就是 Elasticsearch 在这方面的搜寻效能有像文字的文本搜寻那么好吗？毕竟 MFCC 它是一些讯号，它是一些波，但它搜寻的效能上面会有落差吗？大师兄救人。你是说我们要根据它的音频的那个特征去搜寻吗？这个是我们另外一个部门要负责的啦。但是基本上，你取出一个如果你用一些那个 deep learning 的资料的话，其实它最后取出来都是一个那个多维的资料。那多维资料的话，都有研究过。多维资料的话，你在一类社群里面做，其实有些问题，因为你在计算它的相似度的时候的话，比如像一类社群有个 fuzzy query， 对不对？它在算的时候，它只能容许说它相似度最大的黑边电池只能差距二。所以他在算一些，比如像一些那个就是 KN 的一些题目的时候，其实很有问题。那我目前没有在做这个事，就是我们没有在做这件事情。所以未来可能会用其他，比如像自己实做一个 KN 的 plugin， 或是用其他的那个 service 来做这个音乐相似度的那个搜寻。好，谢谢。另外一个问题是，我不是 Elasticsearch 原厂的人，但是我想问问看，就是。因为我的学长在里面工作，那我发现国外的公司在采，就是请他们来做原厂的咨询这件事情非常的普遍，但在台湾好像比较少看到。那想请问一下，可以报什么就？因为有一些课看起来就是好像原厂来一下就不用采的感觉啦，我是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这样觉得？对，那请问一下有没有这样的计划？当时就上了。你是说要有没有请原厂人来协助是吗？对。因为是 open source 嘛，对不对？所以的话，我们可以看到那个程式嘛，所以我们都比较喜欢自己手动 debug。那真的没办法。我觉得这是两件事，就是我帮助也是 open source 啊，但你如果遇到一个 big scale 的问题，还是要找 canonical 来解决，是吗？就是我觉得这不一定跟 open source 有关系啊，可是。主要是我们想挑战自我，我们想挑战说可不可以自己先解决，如果真的不行，我们再扣原厂来服务也是可以。其实就是工程师都喜欢自己来，对吧？我要上去。请问还有什么问题可以请说？就刚刚你的投影片里面有一个就是中文字。以龙虎门那个为例，对，那个你说就是简体的使用者，你会把它转成繁体去搜寻、嗯，但是我看到搜寻结果里面也有出现简体的内容，是因为你们在存歌的时候也把它转成繁体去存吗？还是？转成。简体转繁体这个是在我们写入索引的时候做这件事情，但是曲库资料本身它是什么样就怎么样，所以它有可能是繁体的内容，有可能是简体的内容，就是我们在搜寻的过程在索引那一块做了简转繁，但是这个不影响原本曲库资料它本身的模样。对，有大师兄，你准备好了？简单来说，主要差别是我先说 1.6 升到 2.4 好了。1.6 升到 2.4 它最大差别就是，也不是最大差别，是我们语法里面有讲到说，我记得是 1.6 的时候，它原本是分 query 跟 filter 嘛，然后升到 2.4 的时候，就是希望你全部转到 query， 但是你 1.6 语法还是可以在 2.4 上面跑，所以说我们当时在切换的时候不会有遇到什么问题。那我们先切换到 2.4 之后，我们直接把程式码，对不对？里面关于 1.6 语法全部升级成符合 2.4 的语法。那所以说，我们只是其实所以是，所以说你刚刚提到，我们只有遇到说 filter 要转 query 这个问题。
那再来就是 2.4 转到 5.6， 这个语法改比较大，主要差别是因为我们用它一个叫 Scribe Score 的语法，它的语法它整个改写掉了。那个时候我们做法是，我想想看，好像是我们同时维护两个 cluster， 一个是 2.4， 一个是 5.6。那我们切换的时候就是同时程式码切换过去，然后后端那个设定档也把它切换到转向那个 5.6 的环境，然后避免说 2.4 语法可能会在 5.6 上面出错。然后再来就是一个 auto complete。2.4 到 5.6 它最大改变有一个就是 auto complete 的部分，你是透过刚刚的方式进行处理。好，不好意思，因为你举牌剩一分钟，那我们摊位就在旁边，待会我们见，在摊位见这样子。谢谢。那我做个 ending 了，其实 ending 就是要宣传一下 KBus Open API， 大家可以直接透过 QR code 来到我们的那个网站。对，那也可以到我们摊位上面去扫 QR code， 摊位就在出去旁边，对吧？很近，要来一下，因为待会也有一个十分钟的短讲，内容是我们在金矿平台的一些进化史。好，谢谢大家。